你好，你做的这个启动音效哦，机车用的启动音效我已经做好了。那现在大概跟你说明一下啊，这个就是喇叭，这一颗就是喇叭啊，这个是工厂做的喇叭，就是我们只是买它的喇叭来使用而已啊。这个是喇叭，那这一条线也是工厂出来的线，就是这么长啊，就是这么长。那这个接头我已经改成插拔式的，就插在这个主机盒子上面啊。然后这边是电源线哦，你就接到启动电源，就是你比如说你机车钥匙孔插上去，然后转啊就有电哦，这样就可以，只要一通电，它马上就播放一次哦。下一次要再播放，一定要把电源关掉再打开，它才会播放哦。你关掉电源再打开哦，中间最好间隔个2-3秒哦，大概3-4秒左右哦，因为它里面有一些电容就是你开电之后，它电容会充电你关掉之后要让它电容放电，大概2-3秒、3-4秒左右，电放掉了再去开哦，这样才。可是我们一般启动一下也不会每隔2-3秒就在那边开来开去哦，就是只有启动一下，就是只有机车开电那个时间会播放而已嘛哦，这个是一个小细节，你如果间隔时间比较短，它会启动音效会播放失败，因为它电还没有放完哦，大概是这样。然后这个喇叭，我刚刚讲过，这个喇叭就是工厂，就我们只是就是工厂做出来，我就是直接给我们用哦。它虽然工厂说是防水的可是你就是不要太信任了你真的就是不要，比如说拿着对着天空去接雨水你稍微泼到水淋点雨还没关系。比如说你摩托车比如说摩托车前进的方向是往这边往这边你就不要把喇叭的头的出口对准去接雨你最好是这样子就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它虽然防水，可是它的防水系数我觉得是普通而已然后像这边线它出现的地方都有那个孔，我都帮你用热熔胶封起来这样比较万无一失像这个地方我也都有帮你用热熔胶灌起来，这样比较不会有水渗进去，就比较安全一点然后这一块铁片也是喇叭工厂他们自己附的它是让你这样子，比如说这4个孔这螺丝有4颗锁在这上面你这个喇叭就是在找机车钻孔去把它固定住这个它没有附大的螺丝就是因为他们也不知道你要把这个安装在哪边大概是这个意思这个是他原厂配的附的那个配件然后主机盒这边它是可以自己找地方固定的，所以说这个我有附4颗螺丝，可以让你锁在机车上面，你要看哪个地方可以固定另外因为这个线的长度如果就是原厂附的就是这么长而已它的长度我不知道你够不够，所以我就帮你再做一条音源线这个音源线很长，应该有1-2公尺以上这个插孔也帮你做好了，就是装一个插孔插头啦插头这个是插在这边如果说你嫌这条线太短了，你可以就是把这个线剪断再接到这边来用接的，没办法就只能这样接这个线没有分正负极，所以你一条接一条哪一条接哪一条都没关系，都可以用你可以用这条比较长的线来改接这一颗喇叭就是说你如果觉得这条线不够长，你可以把它剪掉换这一条，我这个会附给你那我们现在来听看看，这个线这个是音响的音源线所以其实音源线你越长的话，它阻抗会越大，所以长度刚好就好。你接太长的话那个音量会稍微衰减然后这边我用这里有一个分贝器分贝器测量音量大小这样你看到吗然后这边要讲一下这个电源线这里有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
红正黑负哦，你接反了会烧掉哦，所以红正黑负，正极正电啊，红色的接正，黑色的接负哦，这个是一般的电器用品，大概都是只要它的电源线是黑红的，大部分都是红正黑负哦，这个是大家习惯的用法哦。好，红正黑负，记得哦，这个不能接反的，接反会烧掉。那我现在开电。就我开电，我现在就是直接接那个那个变压器啊，12伏的变压器，所以通电之后开了之后就会播放。我现在开电。はじめまして。私はただ一人のドラゴノイドにしてデストロイの2つ名を持つ魔王ミリムマーマだぞ。魔王かよ。お前がこの町で一番強そうだったから挨拶に来てやったのだ。哦，你看大概都有将近110几哦，所以说其实蛮大声的哦。以这种喇叭的尺度啊，这个尺寸哦，它这样子音量已经很大了啊。你音量跟喇叭的尺寸大小、功率大小都有关系啊。这种的等级，大概音量这样子就已经很大声了哦。好，那我现在把电源关掉哦。你看我关掉之后，那个里面那个 LED 灯还在亮哦。那大概3秒钟我再开。哦，关掉，我现在关掉啊，这样子就大概就是这样子。比较重要的是电源线这个黑红色接正，黑色接负，这个不能接反的啊。OK。